来了，来了，这个大啊，这个应该大。哇塞，板机啊！只要车子有点气，新一代的钓鱼器。大家好，听说这里的大板机非常诱人。前段时间经常有人在这里包货，多的钓40-50斤大板机，全部都是2-3两、4两半斤的，非常的诱人。那我们准备拿起装备下去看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环境啊。今天我们选择的钓点是一个排水渠，这里经常是流水啊。今天的风浪非常大，来这里基本上都是钓焖竿。最近的话基本上都是流水啊。今天的天气也不太适合钓焖竿，因为这个风浪太大了，然后抓口。但是没办法，来了，我们只能出几个啊，看情况怎么样。今天把位置就选择在这个位置。温度越来越高的季节，我一直强调，建议大家去有流水，尽量选择流水的地方钓。不仅鱼的个体大，而且它的口会好一点啊。如果像我们秋季和冬季的话，这个的话钓静水呢可能会好一点，但是在这个高温的季节啊，温度越来越高了，流水当中鱼的活性比较大，力度足，钓起来非常的爽。今天我们开了款杆子选一只5.4米的杆子，主线1.2，子线1.0，5号的袖钩。今天主要是为大家来讲解这个焖竿钓大鲫鱼的一个吃口动作啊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看抓口。抓口抓得准，就代表你的鱼获就会比别人要多一点。今天这个风浪很大的情况下呢，可能我们稍微有一点的困难，大家要去稍微要仔细一点去看啊。没办法，最近这几天都是妖风阵阵的。我就说你把枪提了，我就好高兴。啊，来了，很货，这条还可以啊。可以，有2两。来了。I'm so obsessed I can't even sleep. Every time it cuts me so deep. Don't know why, but I still believe I'll find the one. 再来观察。I hate falling in love. Falling in love. Falling in love. Falling in love. And even though 没了，这条不错啊。收藏的，来不来呀？特别好。来了，你看，又来了，连竿，它的口会越钓越好啊，这条又不错。兄弟们，板子啊，飞。买了，什么情况？勾到了，勾到屁股了。它下面不好好吃钩。板子啊，这个动超网板。这个动超网吧，这个呀，这个漂亮啊！
黑了。这个大啊，这个大。来了，闻一下。风大流水它容易脱钩，阻力大的。看，一提以后那个在来了。这可漂亮啊！啊，我这个狗叫起来，洗油是不能。哎，哎呀，肥呀，肥呀，来了，来了，兄弟们，稳住，这个要大一点吧。来，还行啊，还行，飞上来，啊，手里，来了，来了，这个大，这个大啊，这个应该大啊，这个应该是板子吧，有点重。超网适合，超网适合啊！哇塞，扳机，扳机啊！哇塞，这个猛啊！那板子，兄弟们，漂亮吧？说了，今天我们几个小时的样子，可以说口非常的不错啊。基本上我们钓到的鲫鱼啊，都是比较大的，没有什么特别小的鲫鱼。这个位置的资源非常的不错。给大家看一下渔获吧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渔获啊，加起来应该有7、8斤吧，条数不多，但是非常的大啊，都是这么大的啊，4两、3、4两，没有小的，都是大的，你看，非常不错。好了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和关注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